龙头阵第二轮投票即将要登场，立法院全新会期开始，正副院长今天改选，蓝绿白各自推派着院长人选。在今天早上第一轮的投票结果，韩国瑜拿下54票，蓝军一票都没有跑。至于民进党部分，尤锡坤拿到51票，但是在民众党的8席立委部分却出现了小插曲，因为有一张选票出现了污损，黄珊珊只拿到7票。负责监票的林国成受访表示，原来是陈昭资的选票印泥有污损，因此被列为废票，无设党纪。但是由于说三党的选票都不过半，因此在稍早也进入了第二轮投票，预计在现在的1:31陆续得要进行来开票。民众党8席立委先行离席，并没有参与第二轮的投票。根据立法委员互选院长、副院长办法规定，立法院长、副院长选举建议的出席人数过半数之票数者才为当选。那么第一次投票如果没有人得到过半数票数时，以得票较多的前两名重新进行投票，也就是现在将上演蓝绿对阵，由韩国瑜对上游锡坤，进入第二轮的投票，以得票比较多数者最终来当选立法院长。都已经陆续将这选票是投入了票轨当中，那么现在您看到正在进行第二轮的开票作业。过程当中，其实在民众党的部分原本有8席立委投票，但是最终这黄珊珊在早上只拿到了7张选票，导致被认定为废票。而由于说三位候选人蓝绿白都没有过半数，因此现在是进到了第二轮投票。大概在稍早1点左右，其实这主席呢，民进党主席柯建铭就进一步来宣布，国民党、民进党立委都已经完成投票完毕。那么民众党立委根据了解，其实8席立委在稍早就已经先行离席了，并没有进入这第二轮投票的参与过程当中，所以等到这表定开票时间在现在的1点即将迈入34分，现在这开票作业也开始来进行。国会龙头争霸战从早上的10:30开始，这第一轮的院长投票选举就已经展开。在稍早11点出头的时候，这主持院长投票的民进党总召柯建铭宣布，在11点多的时候，全部的人都已经投完票。那么在蓝绿白在早上第一轮投票部分获得的票数，我们这一次为您统计，在早上韩国瑜拿下了54票，游锡坤拿下了51票，黄珊珊理当应该拿下8票，但最终只拿到7票，原因是有一张票虽然盖着黄珊珊，但是这印泥呢却不小心沾到了这国民党的委员，因此被认定为无效票。那么现在第二轮开票作业正在如火如荼进行当中。那么早上呢，该张无效票的主人其实就是这民众党的立委陈昭资，他事后其实透过这社群媒体脸书来进一步发声明，表示说他在票选立法院院长的时候，其实呢是清清楚楚投给黄珊珊的，但是因为这投票笔上面沾有这印污，因此污染到了手指及选票，导致被主席认定为废票。也在稍早呢，在这脸书上面向民众党团与支持者致歉。那么黄珊珊稍早也表示，其实并没有涉及党纪，是可以谅解的。但也因为三人的票数都没有过半，因此在稍早的12:30也进入了第二轮的投票。民众党其实日前就已经宣布，第二轮其实不会来进行投票。在稍早，其实1点多左右，其实这民众党的8席立委就已经先离开了立法院。因此现在您看到开票作业正在进行了，第二轮投票上演的是蓝绿对战的开票现场。韩国瑜一票，韩国瑜一票。韩国瑜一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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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韩国瑜一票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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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么您看到现在开票作业正在如火如荼进行当中，等于说这一场立法院龙头争霸赛进入了延长赛，上演蓝绿对决。由于说民众党的八席立委并没有加入这第二轮投票，换言之，现在蓝绿对决，只要票数高者，其实就等同于当选立法院长。韩国瑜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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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韩国瑜票。韩国瑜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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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韩国瑜票。那么现在这票数正在不断的开出来哦。其实国民党呢，早在日前就已经由着朱立伦来宣布集体亮票，一票都不能跑。若是有跑票情形出现呢，就等于是直接废除党籍。因此呢，如果这国民党52席立委照理来说，应该全部都会拿到这票投给韩国瑜这边，因为在集体亮票的情况之下呢，是一票都不能跑的。那么现在就等着票数现在正在开，开出来之后呢，现在上演的是韩国瑜对上游锡堃，票数高者其实就等同于当选立法院长。韩国瑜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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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韩国瑜票。都是这立法院龙头争霸战的第二轮投票，现在正在进行开票。回顾今天从早上10:30开始的第一轮院长投票就已经展开了，从原本的蓝绿白三人对战，到现在的1:40，上演的是蓝绿对战的场面。原因就是呢，其实这民众党的8席立委并没有参与第二轮投票。那么在早上的投票结果，韩国瑜拿下54票，游锡堃51票。黄珊珊拿下7票，由于根据这规定，这三党其实这票数都没有过半的情况之下，才会进到现在第二轮的投票，上演的是蓝绿对阵。蓝绿对上游锡堃。那么您看到现在票数开完了，这国民党团大家是集体拍手。那么现在看起来就是确定由这韩国瑜票数比较高，胜过了游锡堃，选立法院长。您看到现在最新的画面，这国民党所有立委大家是集体在拍手欢呼，来恭喜韩国瑜当选了这立法院长。韩国瑜确定拿下54票，成为这一次的立法院院长。那么现在画面中，您看到大家的心情都是相当兴奋，包括这傅昆萁、柯志恩都站在韩国瑜的两侧，现在开心的要来合影合照。那么确定在第二轮投票当中上演的蓝绿对阵，韩国瑜拿下了54票，当选立法院长。延长赛可以说是正式在立法院长这边已经是结束了。韩国瑜确定呢获得52席国民党立委的投票，再加上5席的2票，确定当选新任立法院院长。其实有几张要来登场的就是这立法院副院长的投票。那么现在确定韩国瑜当选立法院长，您可以看到52席国民党立委加上2席无党籍立委，其实大家现在的心情可以说是相当亢奋的。